暖暖九宫格气球教学，只要九个步骤，让你轻松学会折气球哦。步骤一，准备260紫色气球一条，打气筒一个。步骤二，260气球充气，尾端预留两指宽，折十指宽的一个单泡结。步骤三，将尾端的球嘴拉到中间节点，把它扭转成一个环泡结。步骤四，将环泡结拉长，取中间点，然后折回中间，抓紧。步骤五，扭转中间点，把它成为两个环泡结，像这样。步骤六，抓取其中的一个环泡，塞入另外一个环泡里面。步骤七，翻面，将天鹅的头朝上扬，然后往中间卡住固定。步骤八，我们捏着这一个前面的吹嘴处往下弯，然后用手指头呢捏一捏，把它往下捏出来。好，捏一捏就形成了天鹅的头咯。步骤九完成，画上眼睛，换你做做看哦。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我们下一支影片见咯，拜拜。